楼前的观众来，观众老了们，摸鱼下班快饿死了，赶紧过来干饭。先来份双拼，再来份炸五花肉，价格还能接受。一个肉，嘿嘿，依然是先来找到我们的单身狗社恐小座位。调料我就不介绍了，依然是各种酱料，直接出发连招。多利 king 古炸卡波夫古林阿伊斯提。点的是炸猪排鸡胸肉套餐，外加一份炸五花肉。猪排和鸡胸肉每块大概200克左右，炸五花肉就是刚出的新品。这玩意儿它不就是酥肉吗？咱们先来搞一口。算了，这味噌汤太恶心了，先把它扔一边去。五花肉单点要550日元，只给了我6块。哇，老弟你是真的抠！而且这个炸出来，这个油真的是肉眼可见的多。我靠，感觉都要溢出来了。大小的话跟2/3个鼠标差不多，大概有你1.5个耳朵那么厚。我先替大家试试毒。哟西，刚炸出来的就是好，非常酥脆。别看它的肥肉比较多，因为炸的比较干，所以说不怎么腻。总体口感就跟咱们的酥肉很像，你直接理解成用五花肉做的酥肉就行了。来，各位观众老了们，这一片酥脆不腻的五花肉，就请大家搞一口。哎，你们怎么不吃呢？是不喜欢吃吗？哎，没事儿，不喜欢吃我就勉为其难的吃了吧。那么问题又来了，这个如辣椒一样红红的酱汁，请大家猜一猜它是什么口味的？恭喜你又答对了！哎，我真的有时候不知道该怎么形容，这玩意还是甜口，有点那种泰式甜酱的味道，毕竟它是泰式风味嘛。不过这种酱用来拌饭确实是一等一的顶。这个炸鸡胸肉给切成了4大坨，这个玩意儿是前段时间的新品，我不知道为什么炸鸡胸肉都能当做新品来卖。果然小日子可以不活，但不能没活。这个鸡胸肉炸的还可以哦，真的是外酥里嫩。再用它来蘸一下旁边这个特制的蛋黄酱，是真的巨下饭。来，请大家吃。这家店的炸猪排我也是非常喜欢，外壳酥脆，猪肉厚实，性价比来说也非常不错。如果是专门的私人店，一份炸猪排套餐也得1000日元左右。这个店单点套餐的话，600多日元也可以吃。可能我是山猪吃不来细糠，我觉得这个味道是差不了太多。毕竟炸出来的东西味道能有多差？也就是用的料和裹的糠不一样，反正大致的口感也没多大区别，爽就完事了。然后再在白菜丝上面搞一点萝卜泥。一般这种杂物店为了给你解腻，都会配上白菜丝。但我怎么感觉我吃了白菜丝还是这么腻呢？我靠，是我点的太多了吗？不得不说，它这个泰式甜酱真的太魔性了。最开始吃可能有点奇怪，但是越吃越上头。去过泰国玩的朋友们应该都知道这个味道，就是你们去吃鸡扒饭的时候配的那种甜酱，就有一种加了蜂蜜的甜，配上炸的东西真的不输日本甜酱。接下来是重量级的日式黄芥末，这个黄芥末有点偏辣，不适合用来吃寿司，但是和炸的东西能完美匹配。过多了，我操！老规矩，搞一点不辣的辣椒。虽然它这个五花肉炸的挺酥脆，挺好吃，但是还是有一点小日子做猪肉料理的通病。给大家3秒钟猜一猜是什么？预备3，答案是不出腥味。我日妈，我是真的服气。这个问题我之前还问过小日子，他们表示吃肉就是要吃这个味道，如果猪肉没有这个味道，就没有一种吃肉的感觉。瞬间给我干死机了。然后咱们再来重新一下这个炸猪排，炸猪排一定要裹上各种酱料来吃，因为它的本身是没有什么味道的。不过可喜可贺，这个炸猪排没有什么腥味，我好感动。至于有的姥姥姥爷们肯定会问，你那个炸的东西能下饭吗？炸的东西确实不能下饭，但是大家要搞清楚一点，下饭的不是这个炸的东西，而是这个酱汁。理论上来说，这个酱料拌什么东西都能下饭，哪怕你扔坨鹅卵石，把它裹满酱料，放在嘴里吮吸几口，然后再干饭，保证你能哐哐连吃好几大碗。酱料才是灵魂，炸的东西就只是陪衬。最后呢，这个味噌汤颜色太奇怪了，来，不要客气，每位观众都来一口。